谢谢讲师。谢谢。我今麦个还是讲啊，这种的种子是空中与中心泡的精髓，啊，心有幽静主愿。秉持地缘顶啊，风性型在光线面前，这是平常的代志，但是最重要就是你照这个题目来贬低咱的姊妹啊。十二，文章所言几件事，乃日常生活中及平常的待人处事之道，正因为平常。所以个人不跌啊，文章这几件事，咱平常日常生活哦当中呢，待人处事的这个方的这个方法，正因为是平常，所以呢，咱人甲作用呢，啊，忽略去哦，啊，疏忽去，所以如此呢，特别谨慎，如中庸人讲。用德之行，用言之敬，有所不足，不敢不勉。用就是平常，平常的德行，哦，这个行为，啊，加平常的言论来谨慎，哦，有所不足，咱这个方面啊做无够，咱未使无勉强，因为过错就是过错，啊，过错也少者。哦，咱就知影，啊，就会较宽心。所以你若看咱若想，前主是讲无去三省吾身，太摆在第一章内面，就是教咱修炼行道。为人无义不忠哦，有朋友交义不信，团不信哦，即个就是讲讲咱平常的即个代志。所以咱若无注意即平常的代志，乱错就。对，后是这样，有那种算不了，哦，这爱特别爱注意，哦，所以，哦，受公谦只是出外，务在上位的人上高阶之礼，务事君不同，受公谦甲受君无相像，但是那爱注意，哦，但也不会哦，忠勤贤敬，哦。属公卿甲属大夫，哦，甲属官呢，哦，就是讲要叫咱来忠勤、诚敬、诚心甲定心来。这是如何做到做到应对一切？哦，咱要安怎做？但是这个应对内面会当得到真正，哦，诶，这个正面。做到比比上村，做到比就是下哦，上村红尘，啊，咱的上上贵，应有之义节，应该有的义礼甲节制哦，并哦却并不容易，要做到哦足够节，实在讲也无简单啦，啊，所以咱平常爱想远点咱家己。家庭最要紧的，莫过父母，天地之间的相处。咱的家庭最要紧的，莫过老爸老母，甲兄弟姊妹的相处。由于是家庭所相处，容易被忽略。哦，这个对是大人对兄弟，这是家长的普通代志。唔过呢，在普通代志当中，咱时常会加疏忽去。但这是人生行为的基石，这是咱做人的这个基本甲开始。孔子一用最为主调，孔圣人呢一用最为主调。哦，这个家庭内面的代志，孔圣人最为主调。哦，只是如何真正尽孝孝顺相亲，甲敬爱兄长之道，哦，敬。所以，
咱是人的过程中，要安怎个孝顺咱乡亲，甲敬爱咱的兄弟这个方法，哦，未杀亲，哦，未杀亲无做事，哦，家事都不干担子，哦，孝顺是多啦，兄弟也好好会使，啊、哦，啊、哦，这个无用，无用做。只有亲戚同族之间，有疏爽之事，应该免尽，应该应该免尽心力，该免尽心力。就咱的宗亲，咱的亲情，这个双事，咱爱免尽咱的心力。遵守这个礼节，该安怎做？礼当中该安怎做？安怎做？这嘛是永远不变的代志。这嘛容易做了去有过错的所在，因为三年之丧是君主，自然应尽之礼。三年之丧是天下同丧了，哦，这是做人的囝，自然应尽的这礼节。不仅免尽心力之义啊，啊、哦，不仅不是讲来免尽心力之义，一定要做到到。饮酒是社会生活所不能免。就叫我们的社会交际，哦，难免无作少，但要知影节制，但要提高节制，因为酒醉言乱性，酒该要乱性，哦，喝酒不但损害身体，哦，不但会损害身体，哦，过去咱的证书应该做，酒嘛饮了就做，都唔当做啊。而且呢，心情多，心情多严肃到困觉，而且这心情呢，哦，心啊是多严肃的，这个酒的困觉，所以用中篇，用中篇控制在中国，为酒无量不得欢，哦，以酒呢来吃，但是未使吃那个欢，可以酒面控制，可以做到不为酒，可以酒面控制呢，他是做到不为酒困。这个前面，不然，这章，第十六章，住在传销馆，住在传销馆，西甲读书，西甲读书，不想听呀，不想听呀，这章呢，字呀，啊，而且呢，字个真简单，并不说包含艺术作画，啊。加工哦，《论语》这本书上有哦哲学的意义的就是这两个，上天地的意义就是这两个哦，所以咱读了后，咱来好好去甲分析哦，啊，我嘛伫遐哦，伫遐车内面通写，啊，抄一个来讲来听听啊，哦，这个比喻是真简单个啦，放住伫河边。哦，抓到伊个地主，啊，起着河水在流，哦，看到这个溪仔水在流，伊就感叹，感叹咱人生的过往，就像这个流水一样，流水一样，一夜不停地向前奔流。哦，这咱大家看到水就知影，哦，加偌济个水放几年，咱就爱知影。所以孔子在传上。看到下面的流水，哦，达国啊，过去的就亲像这个下面的流水一样，日时也流，月时也流，拢在咧流，哦，这两句话在文学气息拢足重的，足重的，足重的。全部《论语》中最，哦，最富有哲学，最富有哲学意义的啊，就是这两句。从这里面可以了解几点：第一，道家的思想方面呢，哦，老子嘛交孔子哦，这个观念相像，经常用水来代表人生的哲学。老子呢教咱哦爱喝水，中国有一句老话这样讲：讲人往高处爬，啊，水向低处流。哦，人就对大的敬仰多，
那水呢对家是人，老主教咱呐爱下流，老主教咱有水下流，不是普通无高尚的下流呢，就是普通人讲你这人作下流，这款个，是指水的下流入大海，水下流入大海，天下水都由下流向流向回归有流量，回归有大海。所谓下流就是天下，那是天下。你讲下流就是天下，哦。一经六十四卦就是天卦，人脑解决。一无六十四卦来说，每一卦都是凶吉，唔过天卦人脑就是解决，哦。山不能在顶，地不能在顶面。啊，即卖呢，哦，山不能在顶面啊，啊，地不能在顶。啊，天卦呢变到顶了，哦，地在顶面，啊，山在顶，叫做地三天卦，地三天。哦，这道爻呢，第一爻，初爻啊，甲上尾啊地啊，拢吉，哦，所以咱。我去了，也马上去给看一间天卦，哦，所以老祖是叫来看嘛，点在最下面，人之所去，我即出去。咱人徛啥物家，咱怕人无爱，啊，咱来修，咱徛住修的，哦，人到容量有重量。人要有容量，像大海一样，像大海一样包罗万千。什么话拢留不到大海去，啊，大海无把你气着，大行都害死去。女主又救咱，又搁教咱上仙爱食水，真正的仙爱食着水安尼。哦，伫个经内面有着水鸟，哦，最高的品德爱食水一样。哦，多形容哦，水真妙，多得形容这个水足单调的水哦，水绝对，水绝对是清气的哦。较惊人的物件到对水来入去，拢比水来冲洗较足清气。用咱每一个人的心境哦，以及人品的修养，效法水一样冰清玉洁。不是一点仔的尘埃，虽然容纳了真济废物、污垢，但仍然是水。水就是水，清气就是清气。你足惊人诶，落到水浸一个久了后，惊人定会变，伊水定会变。水的性质没有变，而且永远自动不息，永远自动不息。啊，第二就是讲佛家。嘛，讲过水，哦，讲咱人，咱看到这个流水，永远只是一半，一半的水尔，哦，咱看到水，这个流水是看到一半的水，哦，看到一半的水，哦，所以呢，照家佛法的分析，咱人的心理就和流水一样，就讲，真像。三国志在讲的，滚滚长江东逝水，哦，永远在流，永远在流。真正啊，讲错了，这个写的讲错了。咱人一看到，哦，交这个电灯烧声，电火烧声，你看到电火过光的时阵，迄、那个头啊，迄、那个电火，迄、那个光度已经走无去啊，接过来就是第二个，哦。讲伊一滴光嘛是出来，咱呢看到第一个龙头、第一个水路的时阵，哦，事实就是像这个龙头呢已经过去了，水已经过去了，所以孔子徛伫迄个啊传上天高顶，伫不闻地就得看就多，人生就是像安尼过去，就一直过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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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未来一直接过来，一直接过来，一直接。啊、哦，给人得爱，时时刻刻爱反省，时时刻刻爱自省，啊、哦，三
是接上来的这个新的这个。